远眺今朝无暇心，只见玉瓦谁对比？从马生涯23岁，木船季节扫天津。老苏手也天真，为女将军拼家人。下风路难，你怎么起来了？我既然才过来，哎，这是你的不是了，叫你睡，为什么不睡呀？我见你这件金包好几次都磨破了，一时不能入睡，所以替你补上几针。哎呀，哪个要你替我补什么金包呢？哎呀，你这个人也真是，这只有鸡可不只有人呐。此话怎么讲？那你为何不去睡呢？哦，夫人，今夜外卖妙计，尽做今日人。要是今日进到，我就立即出京。为此，最对会做今日人的小心。你想叫我是何得意爱谁呀？那不就对了？就是你不能入睡，为何单叫我倒能入睡呢？我乃值得所在，你毕竟与我不同哦。对，20年了，还好像刚认识。你还不知我的，还是什么同与不同哦？流光似水，从马空匆。转眼来已是20年了。是啊，已是20年了。
就得给起三分少年轻，昨夜定是把将军因我到此还不进汇报，真是人不安啊！相公神算，今夜必有佳音。请到我日，敌军所无头而不迎，不再是乱。我军趁机再进，会叫10万敌军葬送于长江雨峰。是在贵客天日，借月瓦用力，必有大误。有令于我以少胜多，真乃天助我成功也。以相公之言，少廷反要死杀。怎么，夫人你又不放心吗？妾身在军多年，难道还怕死杀？只相公你万面用餐，岂不我了？实今苏德将军当得3级一战，妾准备自己相公下去，以作成功。你倒想得周到，只是平日不许下客饮酒，今日却劝起酒来了。哎呀，谁不许你饮来？只叫你少饮罢了。而且这当饮则饮，当知则知。哈哈，到你这里就有这许多道理呀。你还不知道，今夜请你用酒之意哦。不枉是做过今晚大功可成也。这只是其一。难道还有其他意思？倒要请教。不说也罢。这是什么？是出来相公你为见笑的。下官不孝就是。那就是做我自己的呀。夫人，你自己有什么喜事啊？下官倒粗心大意了。相公啊！
身归少师傅，这何人来沙场须？山里下着海马尊夫。